到哪里的话，这边有一个叫做 application 点 status bar， 目前进度总共笔数，对不对？那这个部分的话，如果以前呢，你要加进去的时候，你可能比如说你分了很多栏位，你变成要维护很多地方。但是哦，如果你今天做完一个，其实你可以怎样把这一那要修改哪些地方呢？首先第一个，如果说因为我们现在跑，我不知道进度嘛，所以如果我今天用那个，假设我今天是筛选客户好了，尤其像 P 是筛选客户啊，会比较麻烦一点，因为它是什么？这边是12嘛，然后这边是多少？这边是A B C D， OK， 不能设错。那你会发现哦，它的缺点是里面总共哦，客户会有，我执行一下，往下这个，然后它一样删掉旧的，删完之后哦，它就是再往下侦测，那总共这个笔数哦，因为这个缺点是看不到里面的东西，那如果你要看里面的东西的话，你可以，检视里面有个叫做即时运算视窗，按一个问号空白 ，Enter 一下，这边也会出现156，那也就是说扣掉栏位哈，那总共155个客户，那这样来跑其实会花很多时间，所以你会发现了这个地方把即时视窗关掉然后让它往下跑，它一样会跑，12，难道我算错了吗？6、7、8、9、10、11、12，错在哪里？这里，好像也是大家常常会犯错，为什么？游标放错位置了，对不对？刚刚的同学也是一样啊，是，所以怎么办呢？这个恐怕哈，最好是再确定一下一件事，什么事？先把它停一下。看，最好是在删除之后，游标确定一定要放在序值一里面。所以序值一哈，看要不要加个保险？序值第一个点 slash， 这样好像比较保险。我看刚刚有一个同学也是一样，就是不小心放在清单，就后面全部都错了，所以干脆这个地方加一个保险好了，这样会比较好，不然的话，所以维护的话以后你会把维护一个就好了，因为大家都，可是放哪里比较好呢？对吧？你如果可以再看看 ，OK 好，那这边的话呢，我们就是在执行，游标放这边游标就放这边，它会停在这里哈，那确定这一行加了，它就确定会停在这里，就不会错了哈。然后向下，它把它全部跑完好了。这时候你会发现它会一直闪，虽然它不会闪动，可是因为有155个，所以呢，它会一直转，但是不知道转到哪里了，怎么办呢？有个方法，你可以哈，在下方的地方，这边有个什么 status bar， 或许你可以更新这个 status bar， 但是问题，你要怎么更新？这个地方特别注意哦。第一个，我们先把什么？先把这个地方哈，因为我总笔数了，现在总笔数写在这里哈，最好是先在上面写一个什么 ？R 等于什么？它的总笔数。那以后的话，用这个先把这个总笔数里面的156哈，先过来，然后把它改成 R。为什么呢？因为我们改成 R 之后哈，那就可以再把它这个数字放在这边来处理。那接下来的话呢，我们后面加上一个在 for 回圈下面嘛我们加上一个什么 application 点 status bar， 其实就是这一行，在 for 回圈下面加上一个 application 点 status bar。那因为这个里面字很长了，我刚才用复制的，把它打完可能要花一点时间。那你们应该知道这东西吧？就是先贴上再来讲第一个就是说呢我们里面呢主要要让它显示什么目前的状态，
所以目前进度冒号，好，总共笔数，总笔数就是 R 减一，为什么 R 减一呢？因为扣掉那个上面那个栏位的名称嘛，哈，那进行目前进行的笔数就是由 I 来决定，那 I 是由2开始，所以必须也怎么样，要减一。好，我们来看一下，基本上呢，乱完之后的话，刚刚它下面不会更新，所以我们现在把它执行过。有没有发现下面这个速度有没有左下角那个数字，它就会至少让你知道说，哦，总共有155笔，对不对？那我现在更新到哪里了？哎，至少好像有个底。好 ，OK。不过哦，它当然这个有个缺点，就是使用者还要先知道一下下方会更新，不然一般人哦没有特别注意，还不知道下面有更新呢、啊。好、哦，所以这是它的缺点。其实应该怎么样，放上面一点，放比较明显的位置啦、哦。不过好像目前 status bar 只有这里。好、哦，所以 OK 第一个，但是第二个哈、哦，我们要怎么样？看看有没有其他更好的方法，就 progress bar。那等一下再来看好了。这边啊，特别注意，我就是做了几件改变。第一个，把这个原来的总共几列改成一个 R， 再丢到这边。那为什么要把 R 抓出来？主要就是因为我这边有个 R 减一。但如果你不用，你要直接把这个丢到这边来，其实会非常可以，但是非常冗长啦。主要原因是因为太长的东西哦，尽量先丢给一个变数，否则哈，以后你要光看那个程式哦，你就看到很痛苦。OK， 所以这个地方的话呢，我可以稍微看一下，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哈。那待会的话哈，我们再来做一个表单好了。然后表单下方呢，也许再增加一个比较贴心的那个 progress bar， 那这样就更完美了。OK 哈，那这个 progress bar 其实可以用在很多地方，只要你跑大量资料的时候都有需要 ，OK， 好，我们先下课休息一下，等一下再来看哦。